河南特色大灌肠，来吧，我来包份儿。你吃吗？我不吃，我不吃，我有啊，河南特色啊，壮骨，沈阳壮骨。你不吃？我吃。你不吃？你都来点蒜。老肚子了，一块儿吃吧。来一口，你不是鸡肉吗？那壮骨都是肉，哪有肉？都粉条的，都大葱花。你给我看一眼，没有肉，真好吃。嗯，再点一碗饭。河南那个内黄特产灌肠，好多种的。八宝条壮骨，我知道你吃那个是鄱阳特产。八宝条壮骨，有蛤蟆的，知道吗？